一根炮管，一个支架，再加上一个底座，构成了步兵最普遍的火力支援武器——迫击炮。架设瞄准，把炮弹放入炮管中，炮弹滑落后被激发出去，是我们最常见的迫击炮使用方式。然而法国人却搞了一款不一样的迫击炮，它体型远大于普通迫击炮，被架在大大的车轮上，使用类似于榴弹炮的拉火激发方式，能打18公里远，威力堪比155毫米榴弹炮，被多个国家的军队大量使用，服役半个多世纪仍毫不过时。本期老亨特就来跟大家聊聊迫击炮家族中的另类——法国 RT61 重型迫击炮。迫击炮诞生于一战时期，是两次世界大战中步兵的主要支援武器。战后，法国人看到了迫击炮的重要作用，于是决定研发一款新型的迫击炮。与较早诞生的榴弹炮、加农炮相比，迫击炮最大的特点就是体型较小，方便灵活，能跟随小股步兵作战，并为他们提供近距离的炮火支援。而且其驱射的弹道高而陡，十分适合攻击隐蔽在掩体后的目标。而迫击炮最大的不足也是整套系统体型太小，发射的炮弹威力不及榴弹炮，而且榴弹炮一般是线膛炮，炮管内刻有膛线，这使得炮弹在发射时能够沿着膛线旋转前进，保持飞行的稳定性。炮弹的精度高，射程也远，而迫击炮大都是滑膛炮，不具备这种优势。面对以上问题，法国人发出了经典疑问：能不能既要又要呢？是否可以研制一款迫击炮，让它在具备迫击炮所有优点的同时，又能像榴弹炮一样，炮弹威力又大，打得又远呢？说干就干，法国汤姆逊布朗公司根据这一要求，很快就研制出了设计独特、构造复杂的 RT61 重型迫击炮。这门炮绝对是迫击炮家族中一个十分另类的存在。该炮全名 MO120 RT61 型迫击炮，其中 MO 是法文迫击炮的缩写，120是指该炮为120毫米口径 ，RT 则代表了该炮的最主要特点，有膛线和牵引机动。61则代表该炮于1961年开始生产。与传统迫击炮相比 ，RT61 给人的第一印象就是大。之前的迫击炮一般由炮身、炮架、座扳和瞄准具组成，主要结构也就是一根炮管、一个支架、一个承受火炮后坐力的座扳，这些部件通常是可拆卸的，平常分成几个部件分别携带，暂时再组装起来非常的方便。RT61 迫击炮虽然也具备传统迫击炮的基本结构特点，但其身形十分巨大，全炮长 3.01 米，宽 1.93 米，重量高达582公斤，其中炮身114公斤，炮架257公斤，座板190公斤，堪称是一种大型重炮，拆散让士兵随身携带。不要开玩笑了，该炮配备6名炮班人员，主要的机动方式是用吉普等轮式车辆或装甲运输车进行牵引，这是它名字中 taxi 的由来。别看 RT61 迫击炮重量大，牵引相对麻烦，但其在战争中的反应能力并不比一般迫击炮慢多少，车一停，炮一架就能打，行军战争转换时间90秒，炮一收往车上一挂就能走，战争行军转换时间120秒，比榴弹炮方便了不止一点。再加上它和其他迫击炮一样，采用高而陡的驱射方式，算是保留住了迫击炮的大部分优点。视频的中间，老亨特希望大家能多多支持，你的一个赞和转发都是我做视频的动力。在这里，老亨特祝您身体健康。好了，咱们继续回到正题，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RT61 有什么重大创新。 RT61 迫击炮最大的特点就是加入了膛线，也就是它名字中的 RT61 的炮管长 2.08 米，为提高火炮射击精度，炮管内部一改传统的滑膛结构，内膛刻划出40条右旋等齐的膛线，目的是使弹丸通过自旋提高飞行稳定度，就跟放大版的枪管一样，大大提升了火炮的射程和精度。在发射标准榴弹时 ，RT61 最大射程可达8公里，发射火箭增程弹时能达到12.8公里，攻击距离远高于一般的迫击炮。虽然比不过榴弹炮，但从职能划分上看，迫击炮主要就是打中近距离驱射，攻击隐蔽物后方目标的，这种射程干他分内的活绝对是绰绰有余了。而且其射击稳定性好，打击精度高，
在试射中 ,RT61 发射火箭增程炮弹打击目标，误差不超过10米。传统小型迫击炮一般使用迫发的击发方式，即调整好火炮的方向和仰角，把炮弹滑入炮膛，用自然下滑的力量撞击机身而击发。 RT61 则采用了类似于榴弹炮的拉发方式，通过拉火机制来实现炮弹的发射。这种发射方式特别适合迫击炮群的起射，以及发射具有时间要求的特种弹药，比如照明弹等。为了保证迫击炮的性能，法国人把炮管的外部设计成了螺纹结构，螺纹既可以用于调整摇下与炮身的相对位置，从而给予火炮射击所需的射角，又增加了炮管外表的散热面积，有利于降低炮管温度。此外， RT61 在继承了传统的前端装填迫击发射方式的同时，又在炮管后端设计了密闭性较好的激发装置，以便在迫击发射不成功的情况下，依靠炮管后端的激发装置补充拉发，无需将弹丸从炮口导出，大大增强安全性。炮管后端的排气孔也是一个创新设计，能防止射击时有沙尘吸入炮膛。由于较大的口径和拉发方式， RT61 在所用弹药上拥有比一般迫击炮更广泛的选择，它既可以发射传统的尾翼稳定迫击炮弹，也可以发射带鱼式膛线刻槽的 PR-14 型炮弹、 PRPA 型火箭增程弹、 PRAB 型反装甲榴弹和 PRECRAR 型照明弹。该炮最常使用的 PR-14 型榴弹长897毫米，内装 4.4 公斤 TNT 炸药，射程 1.1-8公里，配用近炸引信时，对敌人的杀伤效果媲美师级部队才有的155毫米榴弹炮。 PRPA 型火箭增程弹全长918毫米，内装 2.7 公斤混合炸药，弹丸飞出炮口10秒后，火箭点火工作2秒，给炮弹加速，最大射程达到 12.8 公里。 PRAB 反装甲榴弹弹体是合金钢预制破片结构，起爆后产生的高速破片能在15米内穿透15毫米厚的均质装甲钢板。 RT61 可以根据具体作战任务选择适合自己的炮弹种类，武器适用性非常强，炮兵六人班组密切配合，可以使 RT61 的正常射速达到每分钟6发，最大射速每分钟15-20发，虽然比不上传统迫击炮每分钟20发以上的射速，战场机动性和炮手操作性也不如其他国家的轻型迫击炮，但由于其较大口径带来的毁伤效果，以及种类齐全的弹药等优势，在装备多个国家部队后一直没有被取代。尤其是一些中小国家受地域环境、经济实力和工业基础等因素影响，不方便使用或者干脆买不起155毫米口径的大威力榴弹炮，只能挑选大口径迫击炮作为替代品，使其能在特定条件下155毫米榴弹炮形成火力对抗。而一些玩得起大口径榴弹炮的国家似乎也对这种重型迫击炮情有独钟，巴基斯坦等国已将 RT61 集成到了轮式车辆或履带式车辆上，变成了能够打了就跑的自行迫击炮。日本更是为其加装了反后座装置，大幅降低了火炮的后座力，以便将该炮安装在轻型车辆底盘上。同时，美国还倚仗既有技术，为该炮研制出多种用途的精确制导弹药。可以预见，在未来相当长的时间内，这款服役超过50年的 RT61 迫击炮仍将是许多国家步兵部队的主力武器。好了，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感谢大家的支持，咱们下期再见。